真正的新疆伊犁老牌子碎肉白面，虽然地方特别偏，但是吃碎肉白面的人啊，抓的满满的，全要的是碎肉嘛。倒上2个面，来上几个蒜，再进啊！太就把它太了，那掉的是块肉。大家好，我是3天不见面就浑身难受的马小明美食。我现在的位置还是在新疆的伊宁市，伊宁的碎肉白面啊，这几天吃下瘾了。今天啊，咱们再找一家伊宁的碎肉白面整一下啊。正好有粉丝朋友给我推荐了一家位于这个解放南路巷子一家碎肉白面馆子，说是也在劲的很，你过去尝一下。哎呀，哪个都在劲，尝到啥时候去了？今天啊，再尝一个碎肉，这味道好不好，在不在劲啊？亲自吃了才知道。在这个解放西路后旗巷的啊，咱们往下面走一点。这家馆子不得不说是非常的难找呀，找了半天，哎呀，终于找到了，就这一家夜思乐餐厅。老牌子白面王啊，伊犁的。这个吃的人是真多，全要的是碎肉嘛。好吃什么？哪个是特色白面？老牌子碎肉是吧？这个吃的人多。对，你要就这2个吃的2个。老牌子锅有。加鸡蛋是多少钱？20。20，我加个鸡蛋，老牌子。这么多。面来了，给。哦，这个牌子真大，伊宁的碎肉啊，这个面啊也是黄颜色的。这个碎肉白面18，加个蛋是20，挺扎实的这盘子肉。有些同志们啊，他对这个碎肉白面不是那么深入的了解，他以为饺子馅里面那种碎肉，实则不一样。这个碎肉白面做好的话，比过油肉还在劲。不得不说，伊宁这个面啊，还是非常好吃，太劲道了。小山，给我加上，你加几个？1个哦，我加2个。好，给你的1个。家面还怪瓷实的，我跟你说。这伊宁的碎肉就是好吃，特别有嚼劲哦，这个肉。我哪次吃饭没有被人开了？他又不吃人，开就把他开了，那掉的是块肉。只要你不尴尬的就是别人，怪求他。伊宁的老牌子脆肉，盖帽才是灵魂啊！面弄得真好，他这个面啊，跟我在乌鲁木齐吃那个白面的面不一样。它这个面发黄，里面可能拆了除了鸡蛋以外的东西，但不是科技与很黄，面质吃起来特别在劲，特别好。这个伊宁的老牌子碎肉白面啊，名不虚传，真的，今天这一趟没白跑。好，废话不多说。
下期再见，拜拜。